一百太少不起来。谢谢欢乐豆的事情。今天怎么卡卡了？是因为我一天都没开电脑吗？感觉它运转不过来了。行了，有震感。我又不是头着地啊！不。头罩地也不可能有这个，别这操你妈！真是给你们待久了。唱歌唱歌，这也太难受了吧！迎战，怎么了？听说你今天在挑战二次元，对吧？今天晚上打游戏，等着一枪爆你的脑壳。狗酱，这个歌老不老？算不算是你们那个年纪该听的歌？就听过的歌，会不会唱？我专门挑了一首适合你们这个年纪一点的。唱不？多余的冬季总算过去，天空为路点蓝的气，我在早晨清醒的阳光里，看着当时写的日记，原来爱给我美丽心情，像一面深邃的风景，那是爱过他却受伤的心，丰富了人生的记忆，只有曾天真给过的心，
谢谢 Snarky 的飞机，谢谢 Throwbird 的飞机，谢谢不听的飞机。欢迎大家常来玩，一会儿晚一点不是要吃鸡吗？他们说这个队伍里可能就我最强了，不知道狗酱的水平怎么样。听说上次狗酱带了花花吃鸡，不知道这次可不可以带我吃鸡。应战了，心情就像是坐上一台反射机，恋爱 ing 改变 ing 改变了，还不错呀。黎明有你，动心跳到不行，还不错呀，是吧？耶，空气但是胜过了风气，你是阳光，但不是这个头盔是什么意思呀？谁能在昼夜能助纣为报了生命，你就是维他命 LOVE。 给你们看一下，恋爱 ING 过分了， ING 心情就像是坐上一个飞机，这个头盔恋爱 ING 改变ING 改变了黄昏，黎明有你动心跳到不行。某梦某梦某人某地某种永远的心情，不会忘记此刻 LOVE LOVE。 刚刚把头盔拿上去的时候好像一个光头啊。恋爱 ING Happy ING， 心情就像是坐上一台反射机，恋爱 ING 改变ING 改变了黄昏，黎明有你动心跳到不行，黄昏黎明有你都恋爱 ING。 不错了不错了，呼，纳豆，我的头盔你戴不上哦，哎，取关了，再见，打扰了。我赢了还是输了呀？嗯？哼，我赢了还是输了吗？关闭直播间。我赢了是吧？平局是吧？好气！谢谢纳豆。哼，还行，可以可以，满足了。他最后还嘲讽了我一句，是不是？再见。
我怎么看到一个车队召唤，陪伴到汪可又鱼丸？我在高冷男神钱小佳的直播间，大家快来！这位皇帝，老子。在你妈的见。怎么了？同类吸引吗？啊？都是王。回不来啦，一家人。汪汪湘西，哎呀！可是你们两个都是公的，配不了种啊。难受了吧？哈哈哈哈。开嗓，我不知道唱不唱得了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F 小改改专业代孕。哼，F 搞你现在都已经那个职业延伸到这种境地了吗？以前不是只配合聊骚吗？现在已经开始代孕了。你这个兼职做的太多了，不太好，对吧？表里坏了。你选自己自产自销，那你柔韧度很好，佩服，在下佩服。打扰了。没有歌词。I've been reading books of old, the legends and the myths. Achilles and his gold, Hercules and his gift, Spider-Man's control, and Batman with his feet. And Kelly, I don't see myself up on the list. She see which way to go, how much you wanna risk. I'm not leaving.
搜的歌词又不对了，气死我了。打药了，到我车。喜欢少女时的内心感受，哎，好久没唱这首歌。谢谢儿童粉的飞机，谢谢爷酱的飞机，谢谢小时候的飞机，谢谢牙妖的飞机，谢谢大家的赏。喜欢。哎，话说这首歌我交给后期，它还没出来。哇，我都忘了，好久之前录的。有人下播问问，在九月潮湿的车上，你看着车窗，窗外的水管在开花，椅子在异乡，树叶有翅膀，上海的街道，雪山在边上，你靠着车窗，我心脏
三亚。的灰盖，喝给大家的猫耳还有打 call， 谢谢辣是一颗咖啡豆的办卡。嗯嗯，我好像只当时初二的时候去的三亚，我去过 一回三亚，就是冬天的时候。当时我妈我爸还有我外婆还有我、当时被一个导游，不是导游吧，就是我妈不知道哪儿找来的，就是给我们开车的，就是去哪儿玩的都就他开车，然后他在门口等着，然后带说我妈问我要不要去潜水，我看到那个因为我们住海边的嘛，我们住海边的酒店的，然后我当时晚上去海滩上就看好那个旁边立了个牌子，就是那种什么潜水多少钱啊，还什么水上摸图，水上摸图。然后第二天就去玩去了。然后我们就我先开的那个水上摩托嘛。摩托车，对不起。可是四川话是摩托摩摩。完了，说不来了。摩托车摩。好，跳过。然后我们就去开那个水上摩托车。一开始是有一个人带着我开的，你知道吧？然后觉得太不爽了，你开着我感受得到什么，对吧？然后我说我们两个换个位置，我来开。当时一开始那个开摩托车那个还不太愿意，他说怕我开翻了，我说不会的。我说我平衡力很好，差一点开翻，把那个人吓死了。开到很中间的海域了，差一点翻了，差一点点。贼刺激。真的很刺激。然后当时觉得那个潜水太贵了，我当时就问我妈，我说因为很大声嘛，那个司机也走在旁边的，然后我说这个好贵啊，然后那个司机说了一句，哎，我知道一个便宜的地方，就是也是潜水。我妈就问他在哪儿，然后他说他带我们去。哼。潜。我感觉那个潜的那个水可能有5米吧，
可真是深呐。不是啊，五米都不到，三四米。背了个氧气罐，背了一个氧气罐，游了两下到底了。我穿这个潜水衣是干嘛的？然后他让我去捡贝壳，捡上来两个贝壳，有一个上面还刻了字。不知道谁丢下去。谢谢这样的飞机，谢谢传世之风的办卡。儿童区过分了，那潜水还分儿童区和成人区吗？那你们身高不是平均一米七以下吗？那你们平时游泳不会？就是有那种要溺死的感觉吗？就是来到潜水区可能都有点踩不到底。那你们也只能在儿童区游啊。上次我不是吐槽了一句，我说哎呀一米七二好矮呀，然后一群人打问号，一米七二怎么一米七二吃你家米饭了？我说啊，瞬间懂了一点什么。现在骂我的肯定都是一米七二以下的，在座有妹子吗？记录一下，把这些就是低于一米七二的，我要是聊你的。那现在骂我的，有女粉在吗 ？Hello。刚骂我的以后弹幕绝不理会。我穿个高跟鞋是吧，那你就拉了呀。晕还行，妹子一米七二就有点高了。七二，但是我不到一百斤。
啊。操你妈！谢谢赵将军的饭卡。嗯，还行。哎，把刚刚那个说玉米球，刚刚小黄瓜是吧？纳豆的小黄瓜，好，我记住你了，玉米球啊！大家记住了，纳豆的小黄瓜只有玉米球。好，一百斤，让你一百斤。也许放弃才能靠近你，不再见你，你才会把我记起。不是，你们能不能不要开车？我今天都没有开车。尊重一下我，好吧。不，也许放弃才能靠近你，不再见你，你才会把我记起。时间累积，只剩下的过去，回忆里寂寞的香气。我要试着离开你，不要再见你，虽然这并不是我本意。你曾说过会永远爱我，也许承诺不过因为没把握。别用沉默再去掩饰什么，当结果是那么赤裸裸，以为你会说什么才会离开我，你只是转过头不看。
回起这剩下的过去，回忆里爱情的香气，我以为不露痕迹，思念却满意，或许这代表了我的心。不要刻意说你还爱我，当看尽潮起潮你们这些人，人家说我瘦了，你们就年纪大了眼睛容易花，你们什么意思？爷酱上次说他和发发一样大，你们在暗示什么？你们不会被打的，我告诉你们。谢谢老三的三个火箭，谢谢叶苏苏的飞机，谢谢水星酋长的饭卡，谢谢真的想要改个名的饭卡。望你们谨言慎行，好吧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不是我说的。谢谢左左皮的皮很皮的，那你可真是皮的办卡。谢谢纳豆实情的红豆豆的办卡。哪有？我跟你说这种事情，要不就怪你。